大家好，今天和大家共同分享一篇文章，题目是《人生五别，一定别犯》，我们一起来听。人生只此一次，今生无法重来，活着就要好好的，该吃就吃，该喝就喝，尤其是这五别，一定别犯。一，有钱别省。钱生不带来，死不带去，累死累活赚钱也要舍得花钱，别精打细算亏待了自己，别省吃俭用白活了一生。有钱别省，省到最后留给别人用，该花就花别吝啬，该用就用别太抠。二，有福别等。人生短暂无常，活着就是福气，不要为了儿孙太拼命，日夜辛劳累坏了自己，操心过度耗的是精力，珍惜眼前，活好当下，及时行乐，好好享受眼前的一切。三，有爱别放。大千世界遇见不容易，无论爱与不爱都是幸运，一旦错过了就是一辈子，一旦失去了很难找回来，所以相爱的时候珍惜，有爱的时候抓紧，别放别辜负，否则后悔莫及。四，有气别忍。人都有七情六欲，自然就会有情绪，当情绪不好心里有气的时候，一定别忍。气结伤身体，憋气易生病，有气发出来找人说一说，消消气出出气，心中无闷气，人就不会生病。五，有恨别记。做人心胸宽广别计较，大度包容别记恨，学会退让，事事看淡，糊里糊涂不要记仇，装聋作哑不要生恨，心中无恨才会自在，心胸大度才会无愁。人生苦短，开心最重要，余生不长，简单最快乐，做一个通透的聪明人，别省别等，别放别忍别恨，不给自己后悔的机会，舒舒服服地活着，轻轻松松地过着。